好，回到台湾棍团。那么马英九总统在今天呢，2013年的元旦告诉大家，接下来呢，让人民幸福富裕过日子是施政的首要目标，而且执政团队完全没有偏离。那大家是不是能够期待今年能够有一个富裕幸福的日子可过哟？但是根据相关的民调数字，至少万万中实民调数字显现出来呢，马总统支持度不高，又认为阁揆应该要换人。那么要换人之后，才可能让这个所谓的幸福富裕出现吗？但重点是马总统会不会换人呢？要换又该换谁呢？根据民调的显示，要换的人在这，我们带你看看这些人的比例哦。国民党内呢，到底谁最适合担任行政院长？我们来看到的是呢，郝龙斌支持度8%，那么朱立伦哇33%，胡志强呢18%，串起来的黑马是这样一画吗？但支持度3%呢、但是有高达38%的人认为是其他的人，支持度也是可以来做考量的。但在这独独串出的是朱立伦了、郭老师，郭委员，这个朱立伦的33%超高吗？还是、你们漏掉一个很想当的，谁？王金平啊！王金平啊！王金平民调也不低。只是我们讲说，这总该让新生代、中生代出来了吧？王金平这几个刚好都是马英九比较忌讳的。忌讳、因为他怕提早引起这个国民党中生代接班的卡位战。嗯、因为吴敦义到目前为止、因为你知道副手民调不容易超过正手啦。因为他是副总统。那马英九民调都跌到13%了，吴敦义能高到哪边去？我看过一个民调，吴敦义是9%，更惨、所以吴敦义当然会着急。是。那今年因为经济可能会好转、所以吴敦义一定很急啦，他一定希望有所表现、那在这种情况之下，你叫郝立强来接阁揆，那吴敦义不紧张死了？乱，而且马英九才当一年呢、我记得刘文雄讲一句名言呐、他说才刚早上起床就要吃晚餐，哪有这种道理？马英九还没有当满一年呢、520才当满一年，是啊、所以他后面还有3年呢、所以他怎么可能在这个时候就来启动中生代的接班？这个如果这样，他就提前跛脚了嘛。所以我是觉得他主观上他不会这样做了。当然，杨老师刚刚的判断我都完全同意。就我也认为陈冲不适合当阁揆，他协调能力跟沟通能力都出了大问题。他适合当舰长，不适合当舰队司令。是。可是这个就是现实啦，就是说你不用陈冲，那你敢用王金平吗？你敢用郝立强吗？同样的问题。那除非你要用江宜桦，那恐怕更严重。他这个领导的威望，他更不及于陈冲嘛，对不对？所以我觉得他是很难呐、那他只好先这样继续再走走看吧。那因为我觉得今年第一季，我觉得经济会明显好转，因为去年第一季的基期太低了，是，所以有可能会反弹蛮大。那个时候3月来看民调会比较准一点。好、有所反弹民调当然会跟着好、但是呢这个民调的一个，所以应该讲经济的一个反弹我们应该怎么看呢？国际间好，大家跟着好，到底是我们的努力多还是国际间的情势反弹多？这当然是在实际要来了解到，要来检视到到底我们执政团队有没有真功夫的主要一个关键、但是在这个朱立伦的这个毕竟串起来在国民党里头这样的明日之星副委员，他的比例也是超高，都在至少也胡志强将近他的2倍之多、所以呢不管是不是到底是不是什么时候要来换阁揆，至少现在在民调上头认为显然接下来、在国民党里头的接班梯队排第一的就是朱立伦。我讲这是得民心的得天下嘛，这个自古讲的、这个朱立伦可能在桃园可能在新北市哈、做一些让人民有 feel 的事情了、但是我现在感觉不到哈，我自己我在立法院，我感觉不到现在要换人的这样子，立法院都没有这种味道，没有这样子的感觉。他们蓝军也不觉得，你们也不觉得应该要 push 总统换人，不需要了吗？刚才我们郭正亮郭教授、分析的。我觉得他很适合当国民党的党员，因为他讲的很清楚状况，观察注意了，很清楚国民党的状况。我是在吃你豆腐了，但是我的意思就是说，他分析的蛮好的哈，分析的蛮。现在，举例啊，朱立伦啊，才当新北市的市长，才当了2年，对，2年。他很怕也被人家讲什么一半一半的这个事情哈，除非。碰到一个状况，非要他出来解决不可，这个时候人民就不会。如果说他要去争呢、可能我想是争不到的哈。
这古人讲的话很好，真就是不真，不真就是真啊。如果他用不真的方式，刚好就需要他来解救苍生，那当然，啊，就顺势嘛哈。如果在现阶段，如果说要有人想要逆势来做事的话，我想最后的结果是争不到哈。而且我感觉他们三个也没有在争啊。这三位，这个像我跟这个其中两位，我都蛮熟的，也常见面，他们也没有想要去争这个位置。就您的掌握的消息，不是我的感受了哈。而且像刚才这个讲的，如果说经济状况慢慢变好，大家会对马总统也对陈冲院长啊，会另外一种看法。股市好以后，大家敢消费，大家敢消费，大家就会有信心。同样的，你在即使在，如果我所得啊，就举例我所得多了1000块，我多缴100块的税啊，可以接受的，对不对？没有痛。所以当景气好的时候，大家感受会比较好一点。我想可能真的到第一季也许还我们的经济状况啊，可能要到年终啊，年终大概状况会比较好一点。而且现在就讨论这三个人会不会接啊，我是觉得先早一点，好早了点哈啊！但是近来我们看到，不管这个换不换人啊，接不接啊，其实这一切都在马总统的意志当中哦。但重点是我们看到的是，朱立伦特高，不过能够排出来的国民党的明日之星，也就只有他们这四位吗？我想各家民调大概都是把这几个人排在这里面去做调查，那民调的高低大概也都是这样的一个幅度哦，已经非常清楚，就是人民的刻板印象或是人民的意见大概就是趋于一致。那是不是只有这些人？其实我们节目也当讨论过，其实后面很多的背景大概都是正二代，我们也谈过，他必须要有他一定的条件跟在政坛上一路上这样的一个发展的过程。那我觉得在目前来看，换阁揆因为是跳火坑，所以他们有没有意愿放弃自己现在的位置然后去做那个跳火坑的事，我也不认为，因为行政院长真的不好干，然后要干得出色，要干出比较好的成绩哦。虽然刚刚那个郭委员讲说，国际经济情势会往一个反弹的方向去走，那也有很多人看到，他其实在一个反弹那个所谓 GDP 是不是可以坐二望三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我觉得最重要就是我的荷包有没有变厚，那这个状况比较清楚。你不要告诉我说 GDP 是从1.05%或是0.93%往上跳到3%，这个东西对民众来讲是没有太大意义的。然后其实马上就是一个农历年关，这个农历年关怎么过，我想这个非常清楚，大家非常现实，怎么过这个农历年关，今年的年终奖金的状况大家已经很清楚的，那个状况已经不是很好，然后要怎么样去包红包给你的家里的人啊，那你的长辈你的小辈怎么样去包这个红包，那怎么样去过这个年，我觉得那是最现实。我要一直回过头来讲，所谓的庶民经济，你们讲的富民经济，就是人民在这里面的感受是最清楚的。没错，你告诉我们所谓的幸福，所谓的富裕都太遥远，因为他的荷包直接告诉你，我的反应就是非常差。为什么明年要减税，每个人扣税要往下去减，往下去调，那过程就表示大家都情况不好，日子不好过。对，所以很清楚，在这个状况下来看现在的所有的问题，包括是不是这些人要恰去当阁揆，我认为大家都不太愿意，因为那个风险性太高，那个被折损率也太高。所以今天为什么陈冲那个位置会做得很好，因为没有人要想下去跳火坑嘛，就这么简单，我不用我的政治生命下去陪葬嘛，这是最清楚最现实的。所以陈冲在这种状况下，包括马英九在这种状况也无人可换的情况下，还有在这个位置上，好吧，那就让你撑到一种状况下，非得到一种状况下，那再来做任何的想象跟调整，还有没有位置的人，2014很多人没有位置，包括我们在讲的郝龙斌没有位置，在讲思考下一个位置之后才有任何的可能性。你现在来看，我认为在政治风险最精算的情况下，这些人也不愿意。不愿意接，是费文要回应。我觉得现在可能不会换阁揆，但是如果我刚刚突然想脑袋想到有一个人，其实我觉得也蛮可以考虑啊，欧进都很不错。人家好了，我台湾高铁好的人，台湾高铁2亿啊，2亿人，人家也是条件的问题，他愿不愿意来跳火坑？对，这就是。但是你说刚才讲说这三个人嘛，我觉得欧进德做过部长级，在台北市政府处理了很多很棘手的事，是啊，到。
当高铁的董事长这几年啊，他很快的，他用他的策略，就把他的成本降低，然后让高铁现在是收支大概收入已经超过支出了啊，换句话就有盈余。是，所以我是觉得，如果说真的一定要换人的话，其实欧进德也是可以。欧进德协调能力一定比郑总好。好，到底会不会是有黑马出现呢？但是我们至少看到这对这个杨老师，我们刚刚接广告就在聊了，为什么国民党每次台上台面就这些人？好，那这样一话看出来就非常清楚是马总统在直接在做栽培的。但是呢，刚也分析到，如果他跳出来的话，那国民党内部也是一个天下大乱的状况。重点是这个不管谁能够浮上台面，他不只是在蓝营当中备受支持，老师他还得要有能力跨越浊水溪吧。在这边看得出来，通通来自于北部，只有个胡志强在中部，不过身体状况没有想象中那么的好，所以呢，这个是国民党的人才的问题。这个我先澄清一下，刚刚其他几位的意见我都同意了，就是说现在的确是没有换人的那种气氛，可是没有换人的气氛，就像刚刚国柱你也讲到，就是说这个其实都是在马英九个人的意志当中嘛。那如果他觉得说要换，那就算没有这个气氛，我想可能会出人意表就换了。那我个人是认为说陈冲他续任的这种意愿可能也不会太强，因为接下来2014年是一个很严格的考验，那以现在各种客观的情势来看，2014年国民党要赢恐怕很难不要大输就可以偷笑了那在那个情况之下，他将未来的这个一年的确会承受到很大的这个压力那再一个，我们就看过去这个在最近的发生的一个例子来讲好了，2012年这个监察院弹劾了这个经济部谈到台铁啦，纠正了台铁、中油啦，结果这些居然还继续可以领年终奖金，那这个年终奖金还是行政院批的，所以很多民意已经开始对这个内阁对陈冲的领导能力已经产生一些质疑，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我认为马英九可能在一念之间就认为说，那我们就换个阁魁然后让陈冲休息一下，或者让陈冲去掌管那些比较全面性的那种政策协调的工作，比如像经建会主委这种位置那其实他的影响力也许甚至比他当院长来的要大一点。那至于说谁会接任呢？那如果以这个马英九的这种思维来看呢，他为了求稳定，不要造成中生代的卡位战，那我想可能就是江宜桦升上来了。那因为江宜桦本来他在研考会主委的这个阶段，他本来就想离开政坛，他不想再干，结果后来马英九一直把他提拔上来当行政院副院长。是那时候江宜桦想回学校先当内政部长。对，先当，对不起，先当内政部部长，然后再当这个行政院的副院长，这个很快就当上了这个非常快，对，副院长。那在这种情况之下，我想江宜桦他可以说他的这个整个政治生涯呀，全部是靠马英九的。你说现在安排很多揣测说他安排他来选台北市市长，以他这样一个背景来看我认为不太容易选那马英九现在声望又这么低，他要拉拔一个人，把他拉到能够在台北市能够当选的，不要说台北市是蓝营的这个铁票区我看这个困难度非常高了。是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对江宜桦来讲，对他好来讲，那也是就是说他一生最大的一个荣耀最政治上从政的一个高峰，那就是当上行政院院长那对党内的这个冲击大家也都知道，他就是秉承这个马英九的意志嘛，所以一个在内秉承马英九意志，江宜桦在外就是金辅冲嘛，对吧？那我想这样子，这个在党内应该也能够接受这样子，那就是说马英九自己就必须要完全负这个一个政治上面的一个责任了。是，可是杨老师，江宜桦上来他会更弱势。以陈冲现在这个状况，刚刚郭正亮老师有在这边讲说，陈冲在这个压不住他的各个部会，你看所有的政策出来，这里一跳出来，这里就在那边反弹，常常都是左手右手打。江宜桦的声望绝对没有陈冲在这个至少在政坛上有那个威望在这里面。他如果出来面对立法院很多人觉得把陈冲留下来就是怕江宜桦要来替，如果来个江宜桦，他们认为不只是二军，不只是 B 咖，可能是个 C 咖，可能摇头更可怕，那干脆就让陈冲坐在那里。我就听过非常多的国民党的立法委员就讲了说他的历练根本还不到那里，学校里教教书大概可以所以也在我也同意了。可是我想很多人也是因为陈冲好摆嘛那所以就摆烂嘛，就一直摆烂下去嘛那刚刚讲，对不起，我再补充一句话，刚刚有讲到说明年经济会好转今年我不认为这个会对这个国民党的这个民意会有提升的这种效果我不认为如此。你看以这个陈水扁在任的时候，对不对，都有平均4%多的这个 GDP 的成长，结果还不是
声望就跌到18%。是，所以应该说人民还是眼睛是雪亮的。到底这个施政有没有绩效呢？大家应该感受最强烈。刚刚说到的，荷包有没有增加，恐怕就是一个最坚强的一个指标。如果做不出让大家日子过好一点的一个这样的政绩的话，那接下来的一个民调数字当然也不会好看。国民党内部我们看到只有这样子的一些人才了吗？接下来的发展呢，持续的来做关注。那么在民进党的一个部分呢，同样非常软弱，民进党这个不满意度高达50%之多。这苏贞昌主席更令人感冒，怎么会这样子？待会继续分析。